家里没有 internet 情况下可以使用 CCTV 系统吗？可以，打开 Shopee， 输入 Freehome MVS004， 这一套是 WiFi 系统，非常简单 ，NVR WiFi 系统 ，OK。你买这一套系统，你会拿到四个 camera WiFi camera 跟一个 NVR recorder， 硬盘是没有包括，跟 monitor 是没有包括 ，OK。拿到这一套系统过后呢，非常简单操作。你只需要连接全部的 power adapter HDMI cable 去你的 monitor 跟这个 mouse， 摄像头这边它也是有一个 power adapter， 只要有电开电罢了，全部画面马上显示在这边。如果你家里有 internet 的情况，这边有一个 LAN port， 你就 connect 这个 LAN cable， 从你的 router connect 下去，你一连接过后，整套的系统就 Internet Online 了。在你的手机上面呢，你就下载这个 Freehome 的 APP， 注册一个账号，添加这个系统罢了。你看到吗？现在它就 Internet Online 了。如果你人在国外都好，只要你的手机有 Internet， 你就可以看到画面。OK， 非常简单，容易操作的系统，家里没有 Internet 也可以使用。谢谢。